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144期，阿哲依旧会通过3个部分讲解本期视频行情观点。第一部分，我们会讲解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的整体环境；第二部分会讲到特斯拉、英伟达等2只热门个股的关键性空间、资金、动能3个维度的分析；第三部分，我们会从资金和动能的短线角度出发，去分析有关于高通、皮尔 TR、微软、TEM、Meta、苹果、SMCI、MSTR 等8只个股的短线策略，它们的机会和风险怎么去把握和规避。本期视频内容依旧和往期一样，可能时间会较长，内容会较多。如果您是第一次来到阿哲频道收听阿哲视频，那么阿哲建议呢，您可以看一下在下方的播放按钮旁边有一个三角，点击三角之后，您可以看到本期视频所有内容所对应的时间轴，点击对应时间轴，您可以首先优先快速的看到您最想要得知的第一部分内容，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如果是老同学，那么阿哲希望大家能够尽可能从头观看到结尾。现在我们来到第一部分，叫决策阴线的复习。如果您是老同学，学过这一个高点如何去逃顶的，那么你可以直接跳过到第二部分来学习趋势分析和今天的空间点位计算。在阿哲频道当中，从2月15号开始，我们连续发布了3期视频，那么最近2月20号同样如此。那么阿哲呢一直提醒美股进入到了风险区，美股触及了高压线。2月15号，也就是这一根阳线出现之后的那一天，周末。而从那一天开始，我们一直提醒风险市场呢，一直重心在下移。在昨天出现了明显的风险释放，当天是一个单边的下跌，而后日线出现明显的一根阴线下砸。这根阴线和前期这根阴线以及这根阴线都相差不大。那么关于这种下跌，那么应该怎么去逃顶？这里我们就要学习一下决策阴线。而在上期视频当中，我们其实就有讲过决策阴的使用方法。现在呢，就对于上期视频做一个回顾。什么叫决策阴线？其实很简单，决策阴线是一根假阴线，股价在上涨当中出现的一根价格收盘比昨天有所抬高，但是它却是一根阴线。那么这种假阴线的产生，同时伴随它的底下成交量有所放量，我们就可以认为它叫做决策阴线。总结一下，当市场处于上涨，然后出现一根价格高开低走但收盘上涨的 K 线，这种阴线底下只要是放量，它就属于决策阴线。决策阴线往往会出现在上涨的关键点位。那么我们怎么用决策阴线来去判断市场后续短线的方向呢？比如说这一波股价的上涨，那其实呢，除了这一根 K 线是决策阴线，你看前方的上涨当中，是不是这一天它也是决策阴线？那么决策阴线怎么去使用？它的实体上沿、实体下沿，我们去作为方向性的抉择。当价格能够在实体上沿运行，我们后续短线看涨；当跌破实体下沿，也就是假阴线的收盘价时，要小心风险。在跌破的这一天，我们应该把前方的利润了结。而股价快速收回，说明跌破无效，那么重新看多。我们看到这里，价格重新看多有所盈利后，又出现决策阴线，第二天又是跌破，跌破后没有去快速的站回来，那么后续短线方向依旧是看跌的，依旧是看空的。像其余的每一次决策阴线产生也都是如此，你要关注是否是假阴线，底下是否有放量，量能越是明显，越能够作为后续决策的依据。这个位置是连续加速上涨产生的决策阴线，价格后续它的收盘价就被跌破了，跌破之后缓慢下跌，而后暴跌，是不是和最近的最新的一次决策阴线有点类似？跌破之后缓慢下跌，而后快速的暴跌。像这2次呢，也是决策阴线，它的收盘价没有跌破，它的开盘价后续被站上。包括这一天也是开盘价站上，收盘价没跌破，所以价格从这里开始，我们依旧认为方向性能够向上。而后续的股价运作当中，隔了一段时间，在这里又再次出现上涨假阴线，下方出现放量，那么它的一个开盘价是不是第2天就被突破？所以股价在这里依旧短线能够看涨。后续在震荡行情当中，这一天也是决策阴线，第2天冲高回落，跌破它的实体下沿，跌破决策阴线它的收盘价格，所以股价出现短线方向向下。
那么股价呢，在近期运行当中，为什么上期视频我们提到决策阴线，就因为市场产生了决策阴线，那么它的实体上沿没有被突破，它的收盘价格却被跌破，跌破这一天风险提示，哪怕它是一个长下影线，依旧也是风险的提示。那么我们会发现，昨天的下跌，昨天的暴跌早就有迹可循，前方是三阳小顶，三阳小顶之后出现决策阴线，决策阴线后出现了实体的破位，那我们会知道它这里是两重的逃顶信号。所以阿哲认为，如果您是频道的老同学，那么哪怕只学这些公开的知识点，这一个高点你应该要去规避，你应该去减仓，你应该能够逃得过这个高点。假如您是做出了卖出和减仓操作的同学，那么请大家能够在评论区回复一个168，让阿哲看一下大家学习的一个成果是否在这里能够有所体现。截至目前为止，我们所说的决策阴线都属于复习，行情已经走过了。上期视频你听到，那么就是赚到，那么现在听到，那只能说后续你要注意决策阴线的产生，对于当下没有太多帮助。所以接下来我们看到趋势结构的分析，在市场出现了大阴线下砸之后，这一波股价的下跌，我们刚才是不是有讲到或提醒到，这一轮下跌它的动作和前方这一个决策阴线的下跌有点类似。那股价呢，在最后一天暴跌，大幅下跌，这种动作之后，是不是反而产生了低点？那为什么阿哲认为下周有机会去抄底？其实也是出于这种考虑。市场在见了一个高点之后缓慢下跌，而后暴跌，就有点类似于缓慢的运行，而后加速的下跌。这种情况下很容易产生市场的报复性反弹以及抄底资金的进入。我们只需要去考虑的就是后续股价它的惯性下跌力度有多强，这取决于抄底资金何时会去进场。抄底资金进来的晚，那么惯性下跌的时间可能会延续。如果下周周一直接就收出反弹报复性大阳，那么这是最好的，但这种可能性比较低，大概率还会有那么1到2天的一个惯性下跌产生，而后再去发现反弹的大阳产生。从趋势结构来看一下目前市场的支撑，这里阿哲呢重新多画了2个点，这2个点产生了一个上行的趋势线，那么和上方所产生的下行的趋势线进行一个相交而共振。股价之前是一个下降楔形，而后连续的2次向上的突破，那目前阿哲对于本次的突破其实更加认为它应该是可靠和有效的，因为它向上突破的时间其实还是蛮长的，从这一天开始算，收盘价一直在楔形的上轨，而后价格连续1天、2天、3天、4、5、6、7、8，连续8天的时间都在一个趋势线压力线之上，那么我们认为这是一个有效的突破。那对于某一个压力线的有效突破，那价格本次的回落，它就属于一种对支撑位的确认，对突破的确认，是一个回踩动作。从当下纳指的形态来看，下降的一个楔形通道已经被突破，而且大概率是有效突破。那么这种突破之后，市场目前所构建的更像是一个上升的三角形，以这2个低点的连线作为下轨，以上方这个区间的压力作为上轨，构成一个上升的三角。所以价格阿哲认为后续更大概率是在此处去波动。那么我们看到下跌的空间其实所剩无几，就跟之前我们所说的，市场处于震荡行情，那股价上涨到这一个压力区间后就属于风险，你只要确认风险的产生就行，可以左侧确认左侧逃顶，可以右侧确认右侧逃顶，但你要知道这里的上涨空间是比较稀少比较有限的。那价格在震荡行情多空都不强的情况下，那么加速的上涨是风险，而加速的下跌则将成为机会。你只要知道下方下跌空间当前比较稀少，那么我们就知道这一个位置等待止跌的信号即可，就跟我们在上方一样，等待滞涨的信号即可。所以在下周怎么样去肯定这里能够抄底以及能够买进，我们不要在还在出现惯性下跌时去进行抄底，我们至少要等待一个止跌 K 线低开高走阳线反弹大阳线，或者是运线，亦或者是10日星长下影线都没问题。但它出现的位置呢，最好就是前方这个上升趋势线我们所认为支撑有效的这个三角内去出现一个10日星或止跌的 K 线，而
而再去看反弹或者说反转。假如在下周出现这种情况，我们就认为一定肯定能够去以抄底的方式来看待下周的行情。那假如下周直接以一根阴线再次下砸，再次跌破呢，那我们就要小心了，这里有可能它又要回归在下降的楔形之内，这个突破可能又要被证实是无效的。那么这种可能性阿哲认为比较小，但还是要小心。所以呢，我们两种可能在下周都要去观察。第一种，抄底止跌的可能是最大的。以上就是决策阴线的复习和趋势结构对于当下行情最新的支撑压力分析，希望对大家能够有所思考和启发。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二部分，前面我们是讲了一下市场当中的右侧分析 K 线和趋势线和结构，接下来我们说一下市场的空间技术点位，也是阿哲日常用来看个股和指数上涨下跌动能的一种依据。稍后这种技术呢，我们会去看到特斯拉、英伟达以及以下的个股解析。所以这样技术，如果您是新同学，那么记得认真听阿哲讲了。关于空间技术点位的计算，阿哲是每天美股开盘之前都会公布在 Telegram 当中的学习小组信息。只要您是新订的观众，就能够领取到每天盘前的福利限时短信。而阿哲呢，也会将每天盘前关于纳指的技术点位、支撑压力和特斯拉的支撑点位进行公布。现在我们看到左侧这条信息是昨天2月21号香港时间我们美股开盘前4点34分所发布更新的。在昨天这条消息当中，阿哲呢是再次提醒了纳指的决策阴线被收盘破位，短线右侧也是看跌的。而下方呢，就是当天市场最新的日内高点压力和低点支撑。对于这个价位怎么去使用？我们看到右侧图板是纳指的日线图，在日线图上有一些 K 线底下有不同的颜色的灯，红灯代表当天的股价它的收盘价跌破阿哲预测的低点，那么低点跌破说明多方弱势，空方强势，它会以红灯来表示。而价格在运行当中，如果底下是绿灯按钮，那么则说明当天日内阿哲预测的日内压力被收盘突破，那么多方将意味极强，所以股价后续往往能看涨。那么绿灯说明多方强，红灯说明空方强，这是对于市场当中的 K 线我们的多空动能研判，也是阿哲呢每天美股开盘之前所谓更新的一个空间点位预测。那么我们看到在最近的2次暴跌当中，其实在上涨图中它都在高点处出现了红灯的提醒，包括昨天也是如此，一根红灯产生。所以昨天不管是纳指还是特斯拉，阿哲呢都在盘前说到，在上一个交易日也就是周四的行情当中，它跌破了阿哲盘前预测的低点，所以市场当中从周四开始就应该在动能上短线看空。而在昨天出现大阴线下跌，那就更不用说了，肯定也是跌破了日内预测的低点支撑，所以价格依旧是红灯。从价格的绿灯开始走势上涨，而后红灯后开始风险释放。那我们在连续红灯下，说明空方是极度强势，并且是有延续性的，这种情况就不能去抄底，不能随便买进。所以阿哲呢给到下一个交易日要预测的高点，上涨时关注预测低点，小心红灯出现；下跌时关注预测高点，注意绿灯的出现。所以在绿灯之后，我们一般会去关注市场下跌时的机会，包括本次也是一样。如果股价本次下跌当中，周一能够收盘突破19770.33，则会出现下跌中的绿灯 K 线，说明多方反而再次转强，那个时候有机会产生抄底时机。而从动能 K 线的角度，在下周如果没有产生绿灯 K 线，那么抄底多方的反弹力度、反攻力度就相对比较弱，所以等待绿灯 K 线之后再去买进会相对保守并且有效一些。以上就是第一部分关于纳斯达克指数决策因、趋势结构和空间点位的分析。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二部分是特斯拉、英伟达3个纬度的技术面报告。第一部分是特斯拉，现在我们看到是特斯拉的日线图表，它的空间点位的支撑和压力的划分。前期股价的下跌跌到了 324.20 附近，出现止跌而后上扬。那么价格在这里开始我们说去做中期的买入布局，而我们目前是买进了一次的特斯拉，当然这一次呢是多少仓位，是买多买少，这里呢就看大家的风格了。那么我们这里设定是买进了一次的仓位，进场了一次。
那么价格后续运行当中，是不是这一天又出现了比较强势的上涨和反包阳？但在上期视频当中，阿哲明确告诉大家，361.73是上方曾经被跌破的支撑位，所以这里支撑转为了压力，它是一个长长的上影线在压力位附近出现，所以不能够构成买点。你不要说这一天是反包就买进了，那么后续短线就容易回落，所以这里不能是买点。以中期来看，那么在324.24之上的调整，我们不作为离场，所以呢，这一天的买进，我们依旧呢不去离场，不去止损。后续股价下跌，我们需要找到中线再次加仓的机会，这是我们一直以来所说到的特斯拉中期布局的策略。所以在空间上，我们的策略依旧波段看涨，中期看涨。324.24这一个点位，只要不是收盘被实体阴线跌破，那么我们就依旧可以去找到止跌的阳线去买进。关键呢就在于这两个支撑。目前阴线下跌，跌破了341.46，但这个下跌破位它不是一个特别有效的确定，等待下周一和周二的表现。如果下周一直接回归341.46，那么作为空间上可以作为止跌有效的支撑，而假如继续下跌，则关注324.24附近的止跌表现，去寻找二次开仓的机会。这是对于空间上我们的策略和进行点位上的布局。接下来我们看到资金和动能上是否能够给到我们二次加仓的一个考虑呢？现在我们所看到是特斯拉的日线图表，在上期视频的解析当中，我们提到一个关键点，就是下方是 BBD 短线资金指标，可以看到短线资金的波动和找到关键变盘点。那么怎么样用资金找变盘？我们说过，你要看它的资金下穿和上穿的 K 线。上期视频我们讲到一点，叫股价下跌上涨是否为反弹，以及力度是否足够，要看到上穿 K 线的这一天。而当时上穿 K 线就是它，也是上期视频我们讲到的那一根关键 K 线。那么这根 K 线的高点要被快速的突破，则意味着这个反弹是强势的，它还会延续上涨。而假如它的高点不突破，低点被跌破，说明多方的力度到此有点弱，而这一波依旧可以定为反弹，它呢为反弹高点。这是通过资金上所看到的短线分析。而目前特斯拉很明显，它这个反弹高点是确立的，因为低点被跌破，没有被突破。所以当下的特斯拉从资金上看还是属于弱势，就跟我们前期所看到的这一波下跌和反弹当中的表现差不多。当时呢也是上方资金流进，而后上穿这一天刚好就是反弹的高点，高点没破，低点被破，后续出现了下落，再次的回撤低点，而反而出现了有效跌破。所以当前是一个多方弱势的表现，而目前的回撤要关注前低不要被收盘跌破。那股价除了下跌反弹，可以观看关键的变盘高点，那么上涨回调也同样可以去观看它的变盘低点。那怎么去找？像前期这里上涨出现了下跌反弹的变盘高点，而在下跌时其实有一个回调低点的确认。下跌时关注的是资金的下穿，当时哪一天是下穿的？这一天是下穿，这一天的低点是后续被快速跳空跌破，反弹又不能站上，所以它当时是反弹的高点确认了，回调的低点没能确认，所以这是一个空方强势的表现。当下股价下跌反弹，它的高点被确认，那么下跌当中你就要去关注它的低点能不能确认，还是再次的被跌破，那时候就是风险，特斯拉就还得下跌。所以当前的股价下跌是否有出现下穿 K 线的产生？你会发现是没有的。当前的下跌距离下方的这一个蓝色线、蓝色轴强弱分界还差一点点，但是也就只差一点。当股价如果在下周周一的时候再次的下穿，当股价在下周一的时候，特斯拉只要保持重心下移，大概率这里会出现资金的下穿 K 线，那么下周一也就是特斯拉的变盘点。如果你想要更加密切关注特斯拉的动态，也可以关注阿哲每天美股盘前所发布的 Telegram 的信息，那么阿哲也会提到这一点，是否会下穿变盘。假如下穿，那么周一就是变盘点，那么周一 K 线低点为支撑，高点为压力，不能跌破周一 K 线的低点，一旦跌破，那么将又发生前期的事件，将又是一个延续下跌，这就比较麻烦。而目前的股价还处于一个下跌的
红色红灯的运行当中，所以空方的力量是比较强的。它整体最近短线上和纳指差不多，纳指出现红灯时它也是红灯，纳指下跌时它也是下跌，所以短线相对来说已经趋于同势，由弱势慢慢走向同势。现在这里就关注一下周一是否下穿，以及红灯后何时转为绿灯。所以这里呢，阿哲也提前给大家一个点位，在周一的时候，特斯拉如果突破一个点位，将会成为绿灯 K 线，这个点位是 346.39， 特斯拉收盘周一只要站在这个点位之上，则会出现一根绿灯 K 线。那么这就说明多方再次进场，多方再次变得极强，这是特斯拉有关于资金和动能上的分析。现在我们所看到的是英伟达的空间图表，在本次股价的上涨当中，是受到116的支撑，然后价格强势的上行，在上行途中的这种力度，很大概率可以构成反转态势。我们上期视频讲到一个支撑位是 136.98， 那么 136.98 目前被跌破，而且大概率是有效跌破。我们说如果连这个价位回调都不破，那么则说明它是一个很强势的回调，等待强势阳线再次启动买进加仓即可。但可惜没有出现这种动作，而是连续3天影线之后出现了下跌破位。那么这里跌破了 136.98， 而且是强势跌破，我们就认为空间上将会再次的去回测一下 130.75， 看一下这个位置是否为有效的突破。这里除非在下周时英伟达能够快速的以一根阳线再次的把 136.98 再次的修复，那么可以作为一个买点。除此之外，我们只要往下去看到 130.75 它的支撑是否能够有效。同时这里我们需要再回顾一个 K 线战法信息，那么这个方法叫做复线。所谓的复线是价格走势一根阳线一根阴线，而后阴线的高点是创了阳线的高点，阴线的收盘它的实体整体把阳线的一半实体都覆盖，这是一种复线的组合。复线组合产生一般是看空的，一般说明空方力量较强势。只要出现这种行为，出现这种动作，我们就要小心。像前期这里也是的，阴线高点创了阳线新高，阴线实体把阳线吃掉了，所以后续出现下跌，所以复线产生小心风险。而当下也是一根复线，这一天阴线高点创出左边阳线新高，阴线收盘把阳线都吃掉了，所以它也是一根复线。但我们要注意的是，复线不一定都是下跌或都是风险。像前方这一根长长上影线的阴线，它也是复线，左边阳线被创了新高，而后阴线实体吃掉阳线的实体一半以上，所以它是一个复线。但复线后反而见到低点出现上涨，我们这里要关注复线后的 X， 也就是阴线后一天，它是为关键 K 线。如果在阴线后产生的这一根 K 线，它的高点能够被突破，也同样可以去看涨，说明前面的复阴线、复线下跌为砸盘，为资金的恐慌性打压。那目前也是的，市场当中出现了一个复线，那它究竟是打压，想要吸筹，想要洗盘，还是说真的是出货？我们在下周周一、周二就见分晓。如果周一止跌，周二突破，那么则为英伟达新的买点。如果周一依旧下跌，周二也不止跌，那么这里就是英伟达的一个出货点。反正目前为止以观望为主，等待下一个买点。如果买点不出现， XK 线不被突破，就先不要买进，等到 130.75 被测试有效支撑再去考虑。现在我们所看到是英伟达的日线图表，在英伟达的图表当中，我们也看到了动能 K 线。当股价上涨时，我们会看到红灯不一定就都是高点，但如果股价出现短线加速而后出现红灯，那你肯定要注意，因为你会发现这种连续上涨后的红灯，它虽然有可能是一个调整普通的止跌而后上涨，但是它也有机会成为一个大的高点。连续绿灯后红灯，好，股价是不是见到高点？连续绿灯之后，这里是红灯，价格是不是又出现了高点？在暴跌之前就提醒你了，同时它也是一根复线，复线后的 X 能够被突破，复线后的 X 都能被突破，所以这一波的下跌到了这里，反而是一些资金抄底买进的点位。你会发现每一次复线
都出现了低点，它的 X 都是低点，都被突破。所以你要关注一下，目前呢是连续的绿灯之后又来一个红灯，所以有了前车之鉴，我们至少知道英伟达走到这里，你有所盈利应该落袋为安吧。这是第一点，你得要在连续绿灯之后卖到这首一根的红灯上，小心风险，落袋为安。第二点就是等待 XK 线去观察，所以在红绿灯上，我们目前没有看到不去卖出、不去离场的一个理由。这里呢，给大家另外一个点位，它有时候红灯后有可能立马转绿灯，像前面这里红灯后立马转绿灯，也有机会构成行情的启动和止跌。我们怎么知道周一会不会是绿灯？这里要关注一个价位，这个价位是 137.945。英伟达在下周一如果收盘收在 137.945， 那么这里将是红灯之后立马转为绿灯，再结合它把前面的跌破的支撑修复了，那么这一个绿灯 K 线将直接构成英伟达的买点，也就是周一如果变为绿灯，直接可以构成买进。现在我们看到下方的资金表现，在资金上目前距离下方的蓝色轴、蓝色线还有一段距离，所以它不是一个上涨回调低点变盘的一天。而价格股价的走势前期这里是一个下穿，它是一个低点变盘，股价的低点没有被跌破，高点的后续被突破，所以它是低点变盘。而股价后面的上涨当中下跌反弹到哪一天出现了上穿，我们看一下具体的数值，这一天变为了正值，所以股价在这一天由水下进入了水上，它的低点没被跌破，高点被突破，所以它也不是下跌反弹。低点变盘是有效的，低点支撑有效，反弹时它的变盘高点是被突破的，没有确认，所以它是一个资金上慢慢由空强转为了多强。现在股价的回落，你除了关注资金上会不会有下穿变盘产生，也可以关注一下前方变盘高点，它这一个区间也将是重要的区间，价格的下跌关注这里将会产生比较不错的支撑区域。以上就是第二部分关于特斯拉和英伟达的解析，接下来我们来到第三部分，我们依旧会通过两个角度，资金和动能方面来讲解以上8只标的的短线策略分析。现在我们看到第一个是高通，目前我们看到高通的日线图表，在上期视频当中我们有讲过，关注前面大阴线一半的价位，它是一个压力，我们很久之前就讲到了现在。在这一个大阴半的位置呢，连续3天连续3次它的影线出现了刺破，但是价格却收盘跌落，所以它是一个很有效的压力位。价格涨到这里为什么涨不动？因为左侧它是一个很密集的套牢区域，每一次上去都会有抛压，而这一次的下跌之前的高点也是这么产生的。那么目前的高通出现了连续的下移，连续的下跌，昨天是一根大阴线。那么这一个大阴线怎么去看待？我们可以看到下方的资金上，下方的资金出现了下跌后反弹，而后这一天是下穿，前面这一天是上穿。我们把图表放大一下，短线看一下这个下穿和上穿的 K 线，上穿是这一天，所以股价下跌反弹，上穿 K 线为变盘高点，没有突破被跌破，所以变盘高点是确认的，它的压力有效。那目前的股价是一个上涨后出现回落，是不是上涨之后出现回调？回调过程当中，它下穿 K 线为变盘低点，跟前面一样，价格上涨后回落回调当中，下穿 K 线为变盘点，低点会有支撑，高点只要关注一下能不能被有效突破，一直都没有有效突破，上去后又下来，所以目前高通最新周五的下跌 K 线，它就是一根变盘 K 线。它的低点不要被收盘所跌破，那么它的低点变盘就能够去看待，而高点呢能不能被突破可能性不大，只要短期不大，所以这种大阴线下砸产生的变盘 K 线，我们就只看它的低点支撑就行，低点支撑有效，也依旧能够确定这里是一个低点变盘。同样的，我们在周一的时候关注一下是否会产生绿灯 K 线，如果在这种大阴线之后立马第二天是绿灯，那么则说明反弹力度是很强势的，要引起重视。周一高通的要突破 170.43， 周一收盘站上这个价位
将会出现大跌之后的强势反弹绿灯。那么这根 K 线我们可以去博弈市场低点产生。下一只个股标的，我们看到皮尔提亚。皮尔提亚在上期视频当中我们就说过，它提前市场出现了确认下跌的信号，这个信号也是一根负阴线，它创了左边阳线新高，实体收盘却跌破阳线实体一半，所以负线之后这一天为 X， 那是不是 X 之后产生了反弹？但是 X 高点没有被突破，所以目前皮尔提亚还是处于风险区。前方的这一根阴线是否会出货呢？看一下 XK 线高点能不能被有效突破，假如能被突破，才能够去把握一次上涨，才能够去猜测这一个阴线它可能只是砸盘而不是出货。而目前呢还没能够去突破，所以依旧保持风险去对待。在价格层面上是如此，而在资金层面上是上涨后的回落。回落过程当中，是不是这一天是下穿 K 线为变盘？那低点目前没被跌破，它高点也没被突破。低点如果一旦被跌破，则这里还有下跌空间。这根 K 线的低点不要被跌破。这里呢，我们再讲一下什么时候皮尔提亚会出现绿灯，价格在周一得要突破 105.21， 则说明多方走强，这里将是绿灯 K 线，那个时候也基本会突破这个长下影线的高点，那么也可以作为买点。这种可能性会有吗？我们在下周一去观察一下价格能否站在它之上。下面我们看到微软，在上期视频当中我们有讲到微软处于下跌反弹的关键 K 线，这根 K 线在哪里？就是上穿 K 线。上穿 K 线为关键的点位，像前期这里也是一个关键点位，价格的低点有支撑，高点要被有效突破才行。你会发现突破之后回落有支撑，突破之后这里没能够去有支撑，价格继续出现下跌，所以没有出现一个比较不错的低点后的启动。而目前的股价最新的一个变盘 K 线就是这根大阳线，它的高点有被突破有效吗？很明显是没有的。这一天收盘突破了，但是是一根10日星，并且是三阳小顶模型，所以股价这种突破呢不能定义为有效，价格重新的回落。回落过程当中要关注前方阳线低点不要被跌破，只要不被跌破，在这个区间的运行它都属于一种能量的积蓄，等待后续的突破依旧可以去买进。目前的微软还是属于底部构建的区间，还没有出现比较不错的抄底机会。而在这种选择的区间之内，哪怕出现绿灯，我们也暂时要小心，不要随便去买进。所以目前的微软呢，就不用管它是绿灯是红灯，你要关注的是有没有一根强势的阳线收盘价站在这根阳线的高点之上，如果有，则是第一笔微软的抄底买进，作为日线上中线波段底部的看涨动作。下面我们看到 TM， 这只标的在最近出现回落，资金上有一些流出的迹象，它是连续性的红灯的出现。那么连续性的红灯，那么这种情况说明空方是极强的，和左侧强势的上涨形成了一个对比。而我们看到下方的资金层面，哪一天是下穿？这一天是下穿，这一天的价格出现大跌，而后略微的下穿了强弱轴。那么下穿 K 线的低点目前是被跌破了，除非在下周周一的时候快速的上来，那么才能够去修复，才能说这个跌破是无效的。如果下周连续性的收盘都在它之下，则说明后续的下跌空间还是有的，而且可能不小哦。所以目前的关键 K 线上涨回调走到这里，它是关键的 K 线，你得要等到它收盘把它突破了，才可以去抄底。在这之前可不要随便抄底。在这里我们也可以关注一下下周是否会出现绿灯 K 线，如果出现绿灯 K 线，并且把它的低点修复，你也可以去把握一下激进的反弹买点，这可以作为一笔交易，突破之后做第二笔交易。但第一笔交易呢比较激进，所以仓位呢要少，以短线来看待。这个点位哪里突破会变成绿灯？它是 72.545， 只有股价在周一收盘站在了 72.545 才能说明绿灯产生，而价格如果能站在低点之上，那么说明也可以作为激进型的买点出现。但是在突破低点变盘之前，所有的买点都只能算是反弹，唯有价格有效突破这根关键 K 线的高点，我们才能认为
这是一个回调的结束。而后我们就看到 Meta 的股价走势之前和皮尔提亚是同样的强势，但是呢高位也是出现了连续绿灯后的加速上涨。那么在最高的绿灯之后，第二天产生了红灯。我们说绿灯后立马红灯代表什么？代表昨天的绿灯有可能是风险，有可能是诱多，价格下跌回落，第一天就下穿了。这一天下穿，第一点是不是被跌破了？所以 Meta 走到这里是一个获利兑现以及呢资金大概率出货的行为。所以 Meta 的前期上涨的利润早就应该在前面这一根红灯出现时去进行了结，去止盈。而后续的3天的惯性下跌已经确认了大概率有效跌破上方这个变盘 K 线的低点。那它既然不是变盘低点，那么就是股价的高点，它后续看跌惯性下跌。所以目前的 Meta 相对要小心，这里呢不存在太多的抄底机会，止跌也没有止跌。但同样的，阿哲还是要给到一个绿灯的点位，说不定在下周就出现红灯后立马转绿灯呢。绿灯后立马转红灯，说明绿灯它是一个诱多。如果红灯之后立马转为绿灯，则说明这个红灯有机会是一个砸盘。所以这个点位是多少？是 693.71， 股价 Meta 周一收盘站在 693.71 之上，就会出现绿灯 K 线，那个时候则说明机会慢慢产生。但最好不建议呢单独通过一根绿灯直接去买进，我们可以更多的去确认，比如说下方资金是否能够转为流进。接下来我们看到苹果的走势是不是来到了一个关头阴线上？前期股价出现了上涨后的回落。如果您是老同学，或者说您听过阿哲的那一期分析苹果的视频，应该知道当时这一波上涨回落我们怎么去把握到这个低点的，就是通过资金回落下穿的这一天，它为变盘的低点。那低点呢没有被突破，而第二天立马突破，这是最好的，说明低点大概率确认有效，这一天为买点。那价格后的买进，我们说最大的压力在哪里？就是在关头阴线的高点处，而当下在连续的一个阳线之后，出现了一个冲高回落的阴线。苹果的表现比大部分个股都强势，指数大阴线，而它只是冲高回落，说明苹果的资金真的很强势。但是上方左侧的关头阴线的压力也确实很强，所以股价走到这，前面买进的筹码到这里，我们不要去赌它能不能突破吧。到这里其实已经是一个比较不错的短线交易的过程，从这里开始，在这里结束，阿德觉得没有任何的问题。这是目前对于苹果短线的看待，已经完成了一笔买进和卖出止盈有所获利的交易。而价格在压力位附近出现冲高回落的 K 线，那么这里下跌的概率还是蛮大的。我们看到底下的资金，虽然说上方的 K 线没有明显的红灯 K 线，只有一个高点变盘的动作，但底下的资金在上涨流进之后，这一天是流出 K 线，同时也是绿灯。好，那这一天就是关键 K 线，它的高点它的低点其实目前都没有选择突破和跌破，所以你可以关注一下，如果这里收盘收阳能够站在关头阴高点之上，我们再去看多再去买进。而假如没有出现，那么这里就是一个风险区域，因为离压力很近又不突破，那么迟早将会回落。所以苹果的话呢要小心一些，除非突破向上我们才去追涨买进，否则等待下一次回落的止跌买点。接下来我们看到 SMCI 最近呢是产生了连续的上涨，但是它的 K 线上虽然连续的是绿灯，多方强势，但从实体来看，它的实体是连续的缩短，所以它属于三阳小顶。三阳小顶呢是风险信号，防守位是在最后一根阳线它的下沿。当前价格下跌，但是没有跌破，所以 SMCI 的调整也是比大部分个股都要强的。很多个股在昨天都跌破了很多关键价位，但 SMCI 还是在防守位之上，所以它的一个多方是很强势的。对于这种调整怎么看？像前面这里上涨，资金上穿，首先第一个变盘的 K 线是被快速突破的，而后连续流进之后流出的 K 线它是没有被跌破的，也是被突破的，所以价格延续上涨。这一天虽然是红灯，但后面又转为了绿灯，所以这一波上涨的盈利在这里你说我去了结可以。
而这一波上涨之后遇到三个小顶，你说再次了结也是没有问题的。而如果你是成本较低，想要做波段，而不是想做短线快进快出，那么用资金你可以看到一些关键的防守位持股即可。现在关键的防守位除了这一根 K 线的低点之后，我们也可以看到这一天是流出 K 线，连续流进后的首根流出，它的低点也为支撑。所以 SMCI 假如您目前还持股，您想要看到一个更加明确的卖点，那可以等待一根收盘价收阴跌破它的低点，那么这是一个很明确的风险信号。在此之前，那么我们认为它的多方很扛跌，市场资金也很看好，所以 SMCI 从本次调整当中可以看出它整体的力度还是不错的。在出现这种下跌破位之前，你可以看涨，在短线上则最好是左侧逃离。最后看到 MSTR， 昨天跟随市场下跌，再次的创出了左侧的低点，这就是我们所说的为什么前期要以这一个 K 线的高点作为入场线，因为在这一个位置出现突破之前，底下的上涨大多为反弹，多方都是不强的，所以在前方关键 K 线之上才能够去做比较大仓位的布局，而在这之间呢，就以震荡来看待，震荡就是上涨下跌它的多空均衡，那目前跌破了震荡区间的下沿，所以这里要小心，它究竟是物极必反破位之后快速的收回，只是一个假破位，还是说会有效突破？有效突破则空方打败多方，那么市场将会出现方向性的延续。所以在下周我们要关注这一点，如果出现的是物极必反，那不破不立，市场这一个位置跌破之后再次的修复，反而可以构成一个震荡行情当中下轨的买点，那么上涨的空间就可以看到上方的压力之下。目前的 MSCI 没有买点，但是下周可以观察一下是否为假跌破的买点产生。这里呢，我们会关注 MSCI 是否会出现红灯 K 线，它在周一如果突破 314.345， 那价格呢站在了前方低点之上，并且突破 314.345， 将是一根绿灯 K 线。红灯转绿灯，说明昨天的红灯为砸盘，再加上是震荡区的假破位，那么将是一个买点。所以 MSCI 目前别买，当下别抄底，等待一个明确信号，假破位后的回返再去买进，不然的话不要随便抄底。